这是一条大路。我操！这什么什么怪？乱刀砍死，到福山了。这是变异了一半的怪。山是猴山。猴。哎！我操！啊对。后退后退后退。后退后退后退！快跑跑！我身上着了，现在灭了。把路换条路。怎么走？这是解决掉他吧。大路底下有人堵着，来，我吃片药压压惊。吃片药压压惊有这说法吗？真够！压压惊。然后还有个大肉块。他们在那躲着呢。咱们再往咱们这边走，咱们快下去吧。重在什么方向？这再往前吗？冒着烟在这儿。进了洞估计安全。进了洞还安全。这不能进洞。这就是附近吧。哎，那呢？这有洞。进去我就上厕所去。哎，进去就上厕所，进洞上厕所，一条龙服务。他这个游戏没有制作门，而门是一个游戏的技术核心。这一口气蹭过来了，不错。潜水，罐头太多，吃不完。
关了去。可是还得倒在毯子上。底下没什么东西，就有点罐头。哦，好，直接蹦下来。拉不上去了，所以蹦一下。左边这儿有点罐头，然后前头这个水好像不能潜，里边并没有裸。多的都溢出来了。嗯，吃吧。那我上里头喝点水去。水好像不能喝了。嗯，不能喝。这是泡尸体的水。喝点啥？这罐子都打开，还能再放一段时间？能放多久？为什么都打开？因为罐头那个槽满了呀。哎，对，说的对，罐头槽满了就把罐头都打开。不过这个物品栏是真好。嗯，上一个见到这种设置的游戏是那什么地铁离去，把包放地铁上打开，物品都是单件的，这种漂亮。接着环山往南走吧。嗯，R星的门做得好。为什么？问那个门呢？一撞就开了。啊，能撞。嗯，对，不用开，不用推。嗯，好，再往下还有一个洞。下来吧。再古老一些的游戏，它开门是读盘动画。嗯，对，黑屏。也不是黑屏了，就是门打开的这个动画是其实是在给它时间读光盘。嗯，比如说老版的《生化危机》。对对，那个。
老板，生化危机感觉好奇怪，那个走路的那个角度。嗯，他那会儿手柄还没有摇杆，用十字键控制左转右转，那就不能很精确。但是那时候那种设计还是挺先进的。嗯，第一代三维立体游戏。哎，这有房子。先看看洞在哪。可这怎么卡了？我感觉画面有点卡。这么多房子。没看见洞那里在哪儿呢？是不是在房子里？